咸香下饭的古早味肉燥。有在带便当的上班族必学，便当变好吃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香淡淡的聊厨房，简单的手娘带你来开箱。之前我们分享过香菇肉燥、瓜子肉燥，都得到网友热烈的回响，说便当变好吃了。今天呢，我们就要带来到最经典的古早味肉燥。我们会使用最简单的食材、最快速的方法来完成这套咸香下饭的古早味卤肉燥。开始之前，赶快右下角订阅，开启小铃铛全部，记得追踪 Instagram。那我们就赶快开始喽。今天的食材有猪脚肉、白胡椒粉、蒜头、青葱、砂糖、酱油。青葱切葱花，蒜头切末。少量的油下来，因为我们今天的猪脚肉啊，属于比较瘦的，没有很多的肥油，所以我们会先加一点油。这个步骤呢，我们先把绞肉的外表炒到转白变色。如果说大家选的猪脚肉比较肥，这边其实可以不用加油，慢慢的翻炒啊，各位可以发现现在锅底会出一点水分出来。那我们继续呢，就把水分给炒干，待会就会释出一点油脂咯。像现在呢，水分变少了，就会有少量的油脂释出。那这个油脂的多寡，当然就是看我们选的绞肉肥瘦。像我今天选的比较瘦啊，可以补一点油，然后蒜末下来，葱白也下来。如果说大家的绞肉选的蛮肥的，用本身的猪油来炒会更香，不用补油。在煸香蒜末和葱白的同时啊，我们就继续翻炒我们的猪脚肉。到目前我的火候啊，都是中大火在快炒。大家可以发现锅子很热，我们的猪脚肉还会弹跳。那炒到什么程度呢？煸炒到我们的绞肉本身有点金黄，这样香气才会足够哦。绞肉外表金黄之后，就可以加入酱油。锅子够热，酱香就会整个冲上来。搅匀之后加水，这边加450ml 的水量。另外加一点砂糖，综合咸味，咸甜咸香的古早经典味。当然一定要白胡椒粉，这样就会有浓浓的台湾味。盖锅煨煮15分钟。这个步骤呢，就是要让我们的味道充分的融合。15分钟到了之后，就可以开盖，非常的香哦。关火，葱绿加下来，用本身的余热呢，把葱绿搅匀软化就可以了。好香，真的是超级古早味，猪肉的香气非常浓郁，然后带一点白胡椒香，咸甜的感觉，超下饭的。真的是最简单的食材，最经典的古早味。像我们之前分享的香菇肉燥、瓜子肉燥呢，都非常受欢迎。如果大家懒得准备香菇，懒得去买龟啊的话，只要蒜头跟绞肉，就可以轻松简单的煮出一锅超级经典的古早味肉燥。真的是非常适合当冰箱的常备菜，拌饭、拌面，甚至是烫青菜，来一匙肉燥，整个大升级。不论是家庭主妇，或者是有在带便当的上班族，
必学，各位一定要按赞，把今天的食谱收藏起来。喜欢今天的影片，想看更多美食开箱简单料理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里面的全部，记得追踪 Instagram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喽，拜拜。